接下来呢，这孩子多大？13个月。这孩子13个月了，他对孩子的照顾怎么样啊？照顾，有，因为我喂母乳嘛，宝宝的话就是每隔2小时就要起来一次，很辛苦。对，很辛苦，根本就白天晚上都是不能睡觉的。然后有时候晚上的话，我会很累，我说让他抱一下宝宝，要哄着，可能要闹夜啊或者怎么样的。然后的话，他就是哄着我睡着了，睡着过一会儿，我听着是宝宝的哭声把我弄醒的。我去看的时候，他自己抱着宝宝在那里睡觉，然后宝宝在那里哭。我也有哄，我又起来没办法，我自己去陪宝宝。我把他哄睡之后，然后我跟他一起睡觉了嘛。那后面，但是我醒来的时候，就是宝宝在那里哭，你在那里睡觉。因为我，当时我不知道啊。嗯，妻子对你有特别多的不满。你对他的关心，对孩子的关心都不够，而你的更多的关注点在你的工作和摄影上。我希望他能改一下，能多花点时间陪我和陪宝宝，而不是说全部是弄他的摄影。你的妻子从一开始录制到现在就没有停止过掉眼泪。因为平时生活中的话，就是我刚认识他开始，有时候不管怎么样，只要吵架，然后他哭了，在我也主动认错啊。但是婚后的话，就感觉好像一言不合他就哭，然后时间久的话，我为什么会哭？如果我能过得天天开心，我干嘛要哭？我干嘛不喜欢笑啊？我是觉得你太爱哭了。所以今天妻子从头哭到尾，对你来说没有太大的感觉，是吗？我有感觉，只是我有很多不理解。哦，你的感觉就是烦，不理解。没有，我没有想指责你的意思，先生，我只是想知道你内心真实的想法，你们婚姻真实的状况，让老师们更多的了解你们，帮帮你们，好吗？好。接下来我们进入丘比特问卷。我一直在想，我能不能把你归结于那一类男人，就是我的梦想极其之伟大，我身边所有的人都得为我的梦想让步，我的女人，我的孩子，我的家庭，一切都要为我的梦想牺牲，你们要为我牺牲金钱，你们要为我牺牲时间，乃至牺牲生命。我起初还是这样想，但是现在听下来，你只不过是拿着镜头躲避到里头。可能他跟中国很多的丈夫一样，也就是说，我白天忙工作，回到家呢，老婆孩子有点吵，我就躲到游戏里、书本里、我自己爱的事情里头，没有尽到一个丈夫的责任。作为一个女人，一个过来人，我告诉你，如果你老婆你不看好接下来会出现的事情，生完小孩13个月，很容易是在产后抑郁症的时期，每天以泪洗面的在这一个过程里头，如果他的心理状况不及时得到关注和调试的话，他可能会伤害自己，伤害孩子，连自己家里头的两个，一个老婆一个孩子，这么两个你都看不好，你还说要什么未来，做什么公司，给他们什么以后好的日子呀。